个核酸检测，把备机码准备好，前面要扫的。我们的工人呢，现在是就算几乎算是24小时在不间断的工作。我们现在进去的就是我们的这个方舱 C 区，是大部分收治的是感染了无症状的儿童和无症状儿童的家长，大概有263个家庭在这居住，这个是一个动态方舱。来上海支援工作的话很紧张，但是我们也很有信心能够帮助上海能够顺利地控制这一次的疫情。疫情不退，我们不退，坚决完成转运保障制度。经过了3天2夜的时间，2300公里到达上海，全程自驾，保供到疫情转好，甚至到就是清零的状态下，我们就才能回来。哎，你好，饿了么蓝骑士给你送三补助606种蔬菜。您怕被感染？怕，不怕。仔细的话，谁不怕？怕归怕，干归干。我运输这物资，全部我自己掏油费，不管什么费用，全是自己掏的。帮到别人，我觉得就挺好的。各位网友，我是中新社记者张健，我是中新网记者李秋莹。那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浦江。我是中新社中新网记者高志苗。同时，在你们的医护人员中，我们现在的话有52个医生，有378个已经护士。您其实就是第一次，就是第一天开始运阳性患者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心里什么感觉？这一次疫情的话，就是从您的角度来说，您发现我们供应链可能存在一些普遍的什么样的问题？来，请开门。这是啊，谢谢，谢谢师傅。来，这都是我们运营的一台全球基站嘛。嗯。用到我们，我们就义无反顾的冲了，往前冲了，没有想什么。我们目前仅个接触的病是5242人，出舱是5102，我们的平均在舱的时间是5.98天。大概一个班次的话呢，工作时间大概在9到10个小时，那么在9到10个小时之内呢，我们是没有办法呢就吃喝的，那可能也没法上厕所。在区区交界的每个路口，其实我们都把这个路障拆掉了。防疫形势的逐步的平稳。1月22号起，地面公交和轨交有条件逐步3号线、6号线、10号线和16号线恢复运营。商超、小区这些用户骑行需求量比较大的地方，我们投放了一些车辆。分布中心我们都已经复工了。终于可以去超市了，太开心了。能正常出来了，感觉阳光明媚，心情特别好。